因为疫情的关系，在家打扫的次数越来越频繁，而导致我的手指也会因为做家务多而起泡。直到我看到这个广告，哇，我总觉得我找到了救星啊！上个星期终于收到这个货了，我们来开箱吧。Wipe 可以让你一次完成打扫、拖地、抹地和自行清洁，里面有附说明书。来，我们看看它们的盒子含有什么东西。它们的安装方式真的是超简单的。接下来我们放入固体废物箱。这里就要注意哦，注入的清水温度一定要少于摄氏55度。导入适量的清洁剂。Magnex 的充电不怕小孩绊到 Wipe。第一次使用 Wipe 的话，一定要记得充电大概2个小时。使用方式很简单，因为它们只有2个 button。第一次使用那个海绵滚轮，记得一定要用水弄暖它，你也可以浸泡在水中。白色代表充好电，充电时间约2个小时，续航时间60分钟。滚滚棉安装的方式也是很简单，装好有嗒一声就可以使用咯。发现如果小孩把地上弄得一地都是饼干碎，其实是真的很容易去清理了。手把可以180度平放，彻底清洁家私底部。它们的拖把有自动清洁功能，可以一次过清理干和湿的混合脏物，而且还可以分开肮脏水和干净的水，让你拖地不会越拖越肮脏。基本上你可以发现它们的自动清洁功能已经帮你省时省力了很多，可是当然里面还是有一些小灰尘，需要你自行去处理。平时打扫家里，我都会用吸尘机吸了一轮，再用拖把来拖地。这种重复的方式让我的手一直起泡，直到我遇到 Wipe。用了 Wipe 过后会觉得比较省时省力。刚开始使用的时候会有点不习惯，因为它毕竟是一拖一拉的那个功能。重点是我的家人和我都会觉得用 Wipe 拖过地上，就好像感觉打了一层蜡一般，就会特别的干净。如果你问我使用了这个 Wipe 过后最大的差别是什么，那就是我家里很少做家务的男人竟然迷恋了这个机器而帮我做起家务了，所以我就更轻松了。感谢 Wipe 愿意和 Apple Fish 合作。如果你有兴趣购买这支 Wipe 拖地机，你就点击以下的 link 去购买。Wipe 有提供1年的 warranty。好吧，今天分享到这里，谢谢你的收看。